出轨背叛我！要不是我爸非让我嫁给你，你以为我稀罕你啊？订婚宴是让我颜面扫地，抬不起头，我让你也抬不起头。就是啊，表姐，就该给他点颜色看看。我听说我们的男模很不错呢。你过来，你好，请问你有什么需要？把你们这儿最帅、最漂亮、最有魅力的男的给我找过来，送到306房间去。好的。来，表姐，陪你喝，干杯。那什么东西？来，表姐，306，送你去。没想到无名还有这么帅的男人。你什么？本小姐是不会亏待你的。给你。方小姐，您昨天被私家退婚，具体是什么原因？能展开讲讲吗？请问被退婚你有什么感受吗？方小姐，听说昨天晚上你在无名点了个男模公主春宵，是真的吗？哎，您这个点男模是为了报复私家吗？据说这个男模他是个变性人呢，冯小姐。集团破产的事你知道吧？这是导致石少爷退婚的原因吗？方小姐，我们刚收到消息，说你爸爸昨天晚上在集团大楼跳楼了。哎，冯小姐，冯小姐，冯小姐。江州首富封建章破产自杀身亡，封氏集团千金惨遭退婚，与酒吧男模一夜风流。小姐，别看了，你现在怀有身孕，要当心身子的。万一有个好歹，老爷在天上他也不会瞑目了。我们走吧。会不会走路啊？乡巴佬！小姐，算了，走吧。哎，走路不看路啊，土包子！你什么你啊？对不起。欢迎少夫人回家。这是私家的车。小姐，你看石少爷呀，果然还没忘了你，你还顾念着你们的多年交情，你看他还专门派了车队来接你来了。这位同志说，让开。
夫人，小少爷，请。来，宝贝。白鹿，这怎么会？这施少爷怎么娶了白鹿嘞？朋友们，我们走吧。妈妈，我好冷，快叫出租车！宝宝乖，别动啊，妈妈去打个出租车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这下雨天路太滑，我没刹住啊。算了，我们一会儿还有急事儿，滚吧。哎，好。这纹身难道是他？对，就是他。他不是无名的牛郎吗？怎么会在这么贵的车上？难道被什么富婆包养了？是不是受伤了？不管了，他为孩子负责。叶先生，我来帮您处理一下伤口，会有一点疼，您忍一下。好。那个女人好像在哪儿见过，难道是她？在幼儿园要听老师的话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妈妈再见。去吧。喂，你好，盛天集团是吧？我被录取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我下午就可以来报道是吗？好的，好的。哎，谢谢您。喂，王妈，我被盛天录取了。哎呦，小姐，你说你投了40多份简历，不是石沉大海，就是让你回去等通知。盛天这么牛的公司居然录用了你，他们真是太有眼光了。就是说呢，我现在赶紧回来收拾收拾，我下午就去报道了。经理你好，我是来办入职的风千雪。好久不见，风大小姐。贺文哲，当年你在风氏当副总经理，对我图谋不轨，不是被我爸赶出了风氏，让你这辈子都不能回江州吗？你居然还敢回来！哎呀，风氏早就没落了，你还以为你是曾经那个风大小姐？就凭这份工作呀，是我施舍给你的。风雪雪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你今天要是踏出这个门啊，我保证你以后在江州找不到任何工作。喂，王妈，什么事儿？小姐啊，有件事情忘记告诉你了。幼儿园里面6万块钱学费没交齐，院长啊说这个周末啊必须交齐，咱们卡里面只有5000多块钱啊。你能不能问问你们公司，先预支一下你们公司啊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来想办法。哎，风姐姐，等会别走啊，我们给新同事准备了迎新仪式。啊，对，你要是不去啊，那可就是不给我们面子。又来面子这套，算了，都是一个办公室的，关系搞不好，我的日子会很难过的。好呀，那我来请客。哎，就喜欢你这么懂事的啊！走。带我一个。哎，这总台专属电梯是你能坐的吗？下不为例啊！这就是那个传说中的魔鬼总裁？不是吧？撞枪口上了，那以后我的日子岂不是就难过
再快点，我要被这个大冰块冻死了。你我亲爱的姑娘呀，欢迎我们的风大小姐！哈哈哈哈！我们行政部聚餐，关你人事部什么事？哎，何经理，你今天点的酒可都签儿了啊，那可不便宜。这么对待新同事，不太好吧？他知道什么呀？咱们的风大小姐啊，那可是远近闻名的富二代，她有的是钱。以前来这儿玩，那可是什么贵他点什么，小费呀都是几千的给。你别说就这一点酒了，今天全场的消费啊，他都可以包下来。是真的吗？看不出来呀。不是啊，我不是。哎，怎么不是啊？她可是江州首富封建章的独生女儿，您不知道？就是前2年跳楼自杀那个。哎，不是，我可听说前2年封在千金被退婚，伤心欲绝。后来呀，跟你酒吧的人发生一夜情。小雪，是不是真的？是不是？哎。怎么着？这就受不了了呀？那你以后可怎么办呢？你是故意的，你故意招我进来，故意让我请客，故意让我楚楚难堪，你报复我是不是？这才哪到哪儿啊！我刚才还点了几十万的酒呢。哦，待会儿可别忘了买单呢。你怎么了？风小姐不会没钱买单吧？没关系，有我呢。只要你愿意跟我在一起，这单我给你买了，以后呢，公司我照顾你。无耻混蛋！风清雪，你今天要是敢逃单，我保证你以后在公司混不下去，并且背上法律的责任。风清雪，这工作你还要不要了？怎么办啊？我上哪给他们解释？是他，那个让我遭尽白眼的人。私人领地，请勿闯入。一个牛郎居然请得起私人保镖，看来包养你富婆，回手都给你花钱吧？是你吗？我我无钱，5098，我点了你306房间，306房间你还记得吗？你胸口有痕迹，那个很土。我杀了你！放肆！你个王八蛋！我的人生因为你全毁了！搞清楚，本就是你点的我，你情我愿的事情，别搞得我跟你抢。